家人们，看看大黄鱼来了，大个的，这才真正的大鱼呢啊！你们看这鱼有多大啊？这鱼将近200斤呢！我去，看看这大脑袋，大脑袋有多大啊？这鱼大鼻子，这鱼头部全是脆骨，身上一点刺都没有。这鱼我是拿不动啊，将近200斤，太沉了啊！鱼别划走了。这大鱼带不带劲？太带劲了！这头我能拿动啊，那头有点太大了，将近200斤啊！看这鱼给不给力？感觉一会儿给力的，给老妹儿点个红心，给我点个关注啊，家人们，谢谢大家！哎呦我去，100多斤呢！